江源，家里眼下也紧，这条旧船先归你。好。娘亲，不能让爹爹明天出海，船底裂了，大浪一来会沉的。岁岁，青羽，怎么了？这船我们要，但明天不能出海，先御船。验船？你病还没好，船也旧，日子要过，命也要保。我听你的。娘亲好厉害，爹爹今天不会去送命了。家里能拿的不多，这点粮你们带上。多谢。旧船虽旧，修修也能用。你身子不好，别硬撑。我们会仔细过日子的。青羽，委屈你了。我不怕苦，我怕你一个人扛。你坐着，我去请陈叔。我没事。你答应过，听我的。好。这船年头不短了，得敲开看。敲。这船不能下海，真遇上风浪，进水都来不及堵。我原本明天就要出海，所以先一船是对的。青羽，你救了我一命。是娘亲救了爹爹，岁岁也有帮忙。我们一家人都要好好的。要修能修，就是木料、桐油、钉子都得钱。先修最要紧的地方，我明后天去近海碰碰运气。不行，船没修好前你不上船。家里要吃饭。我明天去赶海。你抱着岁岁怎么去？你陪我，你不下海，只帮我提桶。你笑什么？以前总想着我撑住就行，现在才知道，有人一起想办法，比硬撑强。江源，我们会过好的。娘亲，明岛派一潮，西滩有好多蛏子，还有大蟹，快去快去！怎么了？明天天不亮，我们去西滩。西滩那边平时没什么货，明天会有。好，我信你。冷不冷？不冷。这里，下面好多。真有。别看我，捡啊！啊，听你的，准没错。给爹爹娘亲啦！我来。这么大。这只拿去镇上，能卖好价。旁边还有一只，爹爹小心手。左边还有，别用手探。你眼睛真尖。我就是觉得那边有动静。青羽，你是咱家的福星。少说好听的，多干活。青羽，娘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还抱着孩子就来滩上受冻。娘，是我没照顾好青羽。我不是来怪你，我就是怕你们逞强。娘，别硬撑，日子不是一天过起来的。娘，我知道，我不是陪他熬苦日子，我是还一起过日子。娘，我会让青羽和岁岁过上好日子。话别说太满，先把身子养回来。我记住了。周娘子，明日许宅寿宴，还缺一批鲜货，你们敢接吗？
要多少？蟹蟹、蛏子、海鱼都要，越多越好。3筐，我们只接3筐，保证鲜，保证活。别人都嫌少，你倒嫌多。第一回做您的生意，宁可少，不敢乱。明早送到许宅后门，货好，我按好价收。周娘子，下回有货也可先送我铺里，我按鲜度给价。青雨，以后卖货你拿主意。你负责把船撑稳，我负责把价谈稳。娘亲好会赚钱，爹爹要听话。都拿去修船吧，船修好我多跑几趟。1份买粮，1份修船，1份留急用。急用，听你的。你身子还没好，这点不重，我慢点走。爹爹现在学乖啦。这船能下近海，远处先别去，尤其东郊，水急浪硬。我记住了。东郊起渔汛了，今晚去，明早就能满舱。阿平已经备船了，说这一趟定10天。若真有渔汛，许宅的3筐货就不愁了。近海也能凑，可能少赚些。少赚不丢命。你是不是在担心东郊？娘亲，东郊不能去，阿平叔叔的船会坏，浪会把人卷走。江源，3天内不去东郊。我不去东郊。我刚才是动心了，家里缺钱，船要修，你和穗穗也要吃好点儿。我知道，可你怕，我就不去。不是怕你，是顾这个家。明早我们去近海凑许宅的货，慢点赚，稳点赚。好。风要变了。江源，东郊渔汛真来了，你不去？不去。今天跑近海。近海能有几个钱？你将分出来，正缺这个机会。机会多，命只有一条。你这是被媳妇儿管住了。有人管是福气。阿平叔叔别去呀，船底旧钉子松了。阿平哥，你那船边钉子松了，先修一下吧。小毛病，回来再弄。渔汛不等人。今天货不算多，够许宅3筐就好。你真不后悔？我只怕你后悔。青雨，我以前总觉得男人就该把事扛在前头，现在才明白，不听劝的硬撑不是本事。那以后大事一起商量。一起商量。娘亲，东郊那边浪起来了。江源，收网，回岸。货虽少，挑得细，说好3筐就只送3筐，不拿差货凑数。以后有好货，先想着许宅。第一单稳了。码头出事了。你病刚好，海上这么大风，你去就是赌命。我知道，知道还去，
我今日不去，往后看着青羽和穗穗，也睡不安稳。走南边旧水路，别贪快，别硬碰浪。青羽说的对。你怕吗？怕，但我知道你该去。你去救人，我替你守岸。等我回来，我们一起回家。别走北，浪顶太高，走南水口。你撑得住吗？撑得住！救命！这里！阿平，江源，我船破了！你干什么？再近一点！抓住！我以为回不去了，这些货还在，先拖船，人命要紧，货能保就保。卷灭，朱错签子自照碎，火别灭，绳子灭，绳子放这边，干衣先烤热。青羽，歇会儿吧，他回来就要用。还有什么？再点2盏灯，放最高处。好。娘亲，爹爹回来了，还带着阿平叔叔。灯举高，他们回来了！是船，是船！伤哪儿了？小伤。你答应过我平安回来。我回来了。先包扎。好小子，青羽没看错人。这船里还有货，海炉、青蟹，还有一筐好贝。这些货是江源救我时一并拖回来的，该怎么分？我听他。人回来就好。先分人手，活货挑出来，死伤的另放，别混，混了都跌价。娘亲最厉害，爹爹也厉害。你先坐下。货要先处理，别坏了。人没事，货才有价。你坐着。江兄弟，青羽妹子，这条命我们家记一辈子。别这么说，海上人互相搭把手。船里的货江源拖回来的，该算他的。按规矩分，你的船，你的货。先别争，活货挑出来，伤货单放，死货今晚就处理，价钱差很多。我来搬筐。我去烧热水，给江羽换药。娘亲，那筐贝不能和死鱼放一起，会臭掉，卖不上价。那筐贝别混，单独用海水养着。都这时候了，还分这么细？分细了，明早能多卖1半价。青羽，辛苦你了。少说话，留着力气回家。听说昨夜东郊出事了，你们还来卖货？货活着就不能误了价。这批货不错，就是昨夜风浪后城里缺鲜货，我全收，按上等价。活蟹、海鲈、备货分开算，伤货我不按上等价要，但活货不能混价。周娘子真会做生意。我们要做长久，不占便宜也不能吃暗亏。这就是昨夜救人的江源，听说自己旧船都破，还把人拖回来。他媳妇儿也厉害，昨夜码头全听他安排。笑什么？
头一回听人夸我，还顺带夸我媳妇儿。那你以后多做值得夸的事儿。听你的。兄弟，周娘子，我想和你们订个长期鲜货，掌柜想要多少？每日一批，活鲜优鲜，量越稳越好。我们船小，未必能日日稳量，所以我才提前订。你们货真，我放心。每日一批，我们现在接不了。这可是稳定生意。正因为稳定，才不能乱接。3日2批，小量活鲜，我们能保证。青雨说的对。行，3日2批，价按鲜度走。以后我的人凭牌收货。牌子我认，货也只交给认得的人。啊，娘亲记住牌，以后有人会拿假的来骗货。爹娘，昨夜让你们担心了。我担心青羽守寡。爹，可昨夜你要是不去，阿平家就散了。手伸出来，我给你上药。谢谢爹。你也吃。昨夜忙了一宿，人都瘦了。娘，我会护着青羽和穗穗。以后大事小事，我都和青羽商量。记住你这话。外公外婆不生气啦，爹爹过关啦。今日这批货不错，可往后天热路远，活货不保鲜就掉价。我们会尽快送，不是快就够，我要的是稳。掌柜的意思是要保鲜箱？有最好，没有3日2批也难成久。船小，装不多，再跑几趟，我怕你跟着累。先解决保鲜，再说换船。保鲜箱要钱。陈爷爷家后院有旧冰柜木箱，能改。陈叔，你家是不是有个旧木箱？以前装冰鱼用的。你怎么知道？听人提过，能不能借我们看看？我们出工钱改。旧东西放着也是放着，能用，你们拿去。陈叔，这人情我记着。少说客气话，先把日子过起来。以前用来装冰的，修还能使。穗穗，你懂得真多。过日子细一点就少亏一点。那以后家里的账也你管。我不是图省事儿，我信你。给穗穗做了2件小衣裳。娘，又让你费心了。我给外孙女做衣裳费什么心？账要记清，穷时怕乱，富时也怕乱。我记着呢。娘说的对。手还疼吗？不疼了。不疼也别逞强。爹爹现在谁的话都听，真乖。林掌柜让我来收货，快点，你等着用。以前没见过你，新来的伙计，风大路远，耽误了你们担得起吗？娘亲，假的，他不是林掌柜的人。收货可以，先对暗记。什么暗记？林掌柜没说。那就等他说了再来。你一个小妇人，别误了生意。跟我媳妇说客气点儿。别急，别急。陈叔，劳你去请林掌柜，就说他的人到了。少废话，货我先带走。这货你带不走。牌是假的，人也是假的。
这是下月定金，3日2批，活鲜优先。你们若有大船，我还想加量。大船还早，不早。救人那夜的货钱，许宅的单钱，还有这笔定金，加起来够订一条小新船的颅骨。你早算好了。船是吃饭的本钱，旧船能修，不能让你拿命撑。青羽，这条船不只为赚钱，为你平安回来，也为岁岁以后不跟着我们担惊受怕。新船，新船，写爹爹娘中和岁岁的名字。船名我都想好了，叫什么？岁安号。岁岁平安，家也平安。这绳子结实，你们新船用得上。多谢。分家那日给你的不多，看你们如今过起来，我心里也踏实些。日子是自己过出来的，以前的事儿不提了。我们岁岁以后坐新船要穿新衣裳。船不求大，求稳，人也一样。爹说的是。名字刻哪儿？青羽定。刻船头，岁安号。分家那日，我拿到的是旧船钥匙。那时我只想着，不能让你和岁岁饿着。现在，新钥匙，我想交给你。以后这个家，我们一起掌舵。你不怕我管得多？你管的是我的命，也是这个家的福气。新船，新船，写爹爹娘人和岁岁的名字。江远，我们会越过越好的。越过越好。